20日晚，马思纯通过微博晒搞怪自拍照，并配文写道：“失而复得的帽子，感谢善良的高铁乘务员小妹妹，感谢一起帮我找帽子的粉丝们，你们的用心让我瞬间觉得我的某宝帽子好贵好贵。”照片中，马思纯穿着粉色格子衬衫，戴着黑色渔夫帽，瞪着眼睛扮金鱼嘴巴，十分的可爱逗趣。此微博曝光后，惹得一众网友纷纷围观，并留言称：“说明这帽子跟你的缘分未尽，自拍和帽子好搭哦，哈哈，姐姐可爱。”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